士海峡，对吧？台湾海峡跟巴士海峡都是两个圳高啊，两个很大都对流上去，所以有漩涡啊，所以会黑海，加上船不够大，还了解吗？好，欢迎各位来到温哥华岛。我们现在呢，就是直接去哪里？我们今天所要住的帝后城堡饭店，其实就是温哥华岛的最南端呐。当时为了怕美国人再度把这个温哥华岛给抢走 ，BC 省政府呢就把省议会放在相当于台湾鹅銮鼻灯塔的位置。台湾鹅銮鼻那个枋寮哇，屏东枋寮的鹅銮鼻是安怎呢最重要？因为它控制了什么？巴士海峡、太平洋跟台湾海峡，是最重要，地理位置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因为咱的下卡是啥？菲律宾嘛，对不对？那边是什么？一些小。